线在哪里？画好了，画好了，在这。哦，没有人看啊！阿贝的事业线都被你查。那不是事业线，那不是事业线，它是缺陷，不要露出来，放回去。可以盖起来吗？谢谢。喂，哦，好，刚刚侯先生模仿郭富城，哇，厉害。那你呢？我模仿几个人啊？几个人？几个。好，佳子加油！好，今年是兔年啊，祝大家兔年行大运啊！好了，谢谢大家了。今天我们来到的是小燕姐的 KTV 哦。我没有酒，我不会唱歌哎。这么大杯！想要抱你抱得紧紧紧，不要抱我抱。没有喝到什么。凡事连，没有缘，没有期，没有怨叹。真表演不久。虽然脚步打得这么紧张，我也有缘不怕，怕有人失联。我的双手有你。唱吐了。今天我是一个不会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啊，最爱的人啊都会帮我喝完它，喝完它，拜托帮我帮我把它喝完，我敢问过的几内囊。好了，因为刚刚那个我真的，等一下。过年的怎么拿棒子出来打人呢？而且刚刚为什么我要唱歌？因为我对手有唱歌啊。其实我今天是要来讲笑话给大家听的，刚刚是傻屁子的啦。好，不好意思，大家好，我是马屁呀。好，我今天要讲一个笑话哦。从前你知道，大家都知道，我认识很多大老板，他们家的钱多到都没地方花，像 S 姐姐家就住地堡啊，对不对？他们家有一天呢，买了一个痰盂这么大，他就觉得很无聊啊。虽然花了好几百万买了这个痰盂，他就想说啊，那我在门口贴吐一口，吐一口跟吐有关哦。刚刚那一首跟吐有关的，水人金马吐个家去唱，有没有？这个笑话好，他就吐一口给10块钱。好啊，大家再吐吐吐吐吐，就吐满了。吐满了之后呢，他开始觉得无聊，他就想说啊，好吧，那我来换，喝一口给10000块。哇，钱真的很多，没有人喝。结果就有一个很穷很穷的人，家里都没有钱，要兼差，兼三份差，五年生3个小孩，很辛苦的一个女生。他脾气也没有很好，他就走过来一看，哇，12000，那我就把它干了。一下子就把一整桶就把它干光。他的朋友就过来说，哎，你很笨哎，拜托一口12000，你不要分多口一点喝，你爱拿10000就10000。我也抢啊，拜托，我家那么穷，我来喝这个我一定很吃亏的，好不好？而且你怎么知道我不想要分几口？我咬不断嘛。奇怪，莫名其妙，哎，好笑吗？哎。